没关系，不要担心，在结果没有出来之前，一切都还有转机。我会，不用了，我自己可以处理。我们先分开一段时间吧。什么？分开？我说，我们先分开一段时间，冷静一下。我的事儿，你以后不要再插手。 我可以自己去。叶伟明，什么叫分开一段时间？我不同意。叶伟明，叶伟明！ 叶玉萍，工对不起，你不应该被我拖累。 可是我也不知道，我们该不该在一起？叶为民，顾言洛，醒醒了！没有看到他出来了，谁？ 星星吗？等等，放手，顾言洛，我说了放开。你先告诉我星星到底怎么了？我说了让开。醒醒他，左思辰，我审<谁>你很久了，拜托你做事前能不能看清楚，不要只在意自己的立场和感受。如果你真的喜欢他的话，就不要给他带来这么多的麻烦，多想想他到底需要什么。 顾言洛，不要再拦我！了，再拦我的话，就不要怪我不客气。叶文眠，你听着！ 我不许你一意孤行，我不同意，我不同意！ 是我们的故事，还会有结局。 拿回来画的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是颜狗，面对帅哥，才可以文思泉涌。那今天晚上的晚饭是不是可以省掉了？ 因为，问你，哦，你吃吧。